是 Stephanie， 一个九零后的空间独立设计师。这个房子是一个使用面积只有43平的一个小老公房，原始结构是一个 L 型的一个户型，面宽非常狭窄，整个空间是比较幽暗的。进门正对的是穿衣镜，视线变得更加的开阔，让整个空间看起来更大。进门的右手边现在打通成一个客餐厨一体的一个大的空间，这个展示柜就可以展示他从世界各地旅行收回来的一些小的纪念品啊。因为屋主她其实是一个1995年很喜欢旅游的女生，因为她看了一幅Joseph Albert 的一个画，一个蓝绿色和黄色进行一个对创的一个大的色块，我将这个颜色分布在这个空间里面。家具上面选用了亚克力的一个茶几，它其实可以任意的移动，也比较实用。客餐厅选择了用卡座的形式连接两个空间，我们做了一排姜黄色绒布的软包，绒布的颜色和厨房的姜黄色进行了一个呼应，同时这个卡座下方也可以进行收纳。原始的厨房只有3到4平方左右，我们根据原来的原始结构连着窗形成一个 L 型的一个厨房，利用一些狭窄的位置做了一个小的隔层，在过道空间里面增加了一个洗衣柜的一个功能区，是放置了洗衣机、烘干机，利用了一个推拉门的形式进行巧妙的隐藏。洗手间用绿色和白色进行分色，通过柜体的高度做一个标准线进行贴砖，通过移动门洞的位置创造出来一个深度大概为200毫米的柜子的位置，平时可以收纳一些生活小的用品。卧室依然是沿用了浅绿色的墙面和草绿色的柜体作为这个空间的主体色，放弃了带背板的床，在床头的位置做了一排软包，壁灯是我们自己 DIY 的这样一个形式，一些柚木色的一些中古的柜体，电视柜选择藤编的中古柜和衣帽架放置在这个空间。他喜欢听黑胶唱片，喜欢王家卫，喜欢路易斯康，希望他可以成为一个随着时间不断的变化变成一个可以自然生长的一个空间。我希望他是可以有业主他自己性格的一个房子，而不是我设计师给他定义的一个某种风格的房子。